起立，立正，站立，请坐，大家请坐。大家好，我是台湾民政府司法部的林永成。好，今天要跟大家来介绍我们台湾那个各族的原住民的一些状况，好，一些我们的那个自己的历史啊，自己的那个文化啊，我们的生活方式。我这边那个简单的稍微调查一下啊，那个听不懂台语的请举手一下。哦，好好好，我尽量用国语讲，我尽量用华语讲了哈，因为我讲华语是比较不是很习惯啊。啊，我尽量国台语双声带下去做发声哈。我们来介绍那个我们台湾的原民族哈，原民族的介绍哈。我们按照那个语系哈，我们用语系下去分哈。其实我们台湾一共有四大语系哈。那个一个是巴丹语系，一个是泰雅语系，一个是周族的语系哈，一个是排湾语系。这边有做一下比较简单的一些分类啊。那巴丹语系哈，那个达悟族啊，就是我们那个，在兰屿哈，那个台湾话叫昂桃书啊，那个地方啊，他们在那个地方，目前知道他们的历史差不多有650年左右啊，他们移到那个兰屿的地方差不多650年啊。他们为什么叫巴丹语系？是从那个菲律宾群岛那边有一个叫巴丹岛那边哈，他们的语言是相通的，所以我们目前，就把它分类有一个叫做那个达悟族的那个巴丹语系的哈。再就是泰雅语系哈，泰雅语系里面有分三个族群啊，一个是泰雅族，一个泰鲁格族，然后一个是赛德克族。啊，泰雅族的部分啊，那个最近比较轰动，就是我们那赛德克哈，赛德克那个赛德克巴莱哈，我们那个真正的勇士哈。那泰雅族的语系呢，其实照正常更早之前，这是我们后来再把它分出来的啊，更早之前它其实没有那么多群组，它全部都只是一个那个泰雅语系啊。我们后来就是因为它有自己的族群意识啊，我们那个泰鲁格族啊、赛德克族他们自己的族群意识，我们另外再把它分出来这样子。再就是周语系哈，周语系里面有分两个族群哈，一个是卢凯族，一个是周族。那周族里面还有分那卡纳卡夫、那沙鲁沙，他们周族这边啊，他比较特殊的状况是，同样是周族啊，可是他们那个有目前有存在的三个群体啊，目前的那个语系啊，那个互相的那个语言都不一样，所以他们那个到别人的那个一样是周族的部落去啊，讲话那个的语言的方式是跟都不是一样的哈，这是比较特殊。那最近他们有在做交流的一些活动，尽量要把他那个整个周族语系的那个语言啊，再要把它做一个统整的动作。再来就是排湾语系啊，排湾语系就是目前台湾最大的语系哈，最大的语系就是排湾语系啊，包括阿美族、排湾族、布农族、卑南族、塞夏族、少族、格马兰族、萨奇拉亚族，还有这边所有的平埔族的那个原住民啊，全部的那平埔族原住民全部都是那个排湾语系的。在我这边要介绍一下我们过去的用法哈，以前叫做高山族哈，跟我们分成高山族，一个是平埔族，啊，为什么要这么分啊？就是要那个平埔族啊跟高山族啊互相攻打啊，那个外来殖民政权啊，他就可以坐收渔翁之利啊。你们两个去那边打一打之后，后来我再来捡现成的啊，他们是这么做的哈。以前这个叫做政治分化的作用啊。那现在我们台湾民政府这边的定义哈，我们把之前的高山族啊，把它定义成原住民，好，我们是台湾真正的啊族人了哈。然后在平埔族的部分呢，它是原住民，啊，那原住民的部分为什么一个是族，一个是住了？好，一个是族，一个是住了，因为原住民啊，那个我们还有在寮国，在那个越南那边有找到很多从那边过来的，啊，目前是知道是他们有的是我们从这边过去，有的是他们文化比我们比较晚的，有的是比较早的，所以我们就把那个平埔族的部分哈，那个归类为那个原住民啊，这个是代表这不管是原住民或者是原住民啊，都是我们台湾世代传承的正统的血脉啊，这是正统的血脉。我们这边哈，那个整个的原民都是属于南岛语系的民族哈，用。在台湾用族群地理位置可以分为两个族系哈，这个刚我刚有跟大家有做介绍，一个是那个
原住民，一个原住民哈。啊，首先我先介绍一下，原住民的文化。啊，原住民就是我们那个平埔族的文化哈。现在的说法普遍将原那个平埔族哈分为十族，这是我们目前找到的十族了哈。那个在定义上的十族。那如果说以更早之前哈语言学哈那个一个李仁奎先生的说法哈，平埔族可以分成七族十四支。哦，其实还有很多都已经不见了，有的是被融合掉，有的是已经消灭的，有的是他们已经都搬离他们的那个祖灵的所在地哈，都已经离开他们原本的居住的地方。所以目前我们知道的部分还有十个族群哈。啊，平埔族的部分哈，它是一个灵魂崇拜的民族啊，灵魂崇拜的部分呢，其实跟我们那个排湾族哈，有很大的关系。排湾族它也是灵魂崇拜的一个民族哈。那个平埔族的人哈，他们对神明的观念都是祖灵啊，马卡杜道族跟大满族人哈，他们都是用那个四虎啊作为那个祖灵的图腾啊，称为拜虎民族。啊，虎的大小、形状、材质都没有限制啊，只要开口缩小啊，内装清水，上面插上青叶或者是花啊，有一些人是插一些花啊，里面会装水，那水叫做象水。我这边简单介绍一下那个两年前啊，那八八峰在那边那个已经不见的那个小林村啊，小林村他们那边居住的是平埔族的大满族啊，大满族人是以更早之前在甲仙那个附近啊，是那个大满族最多的地方啊，然后那个他们我们那个小时候哈、啊、就要接受那个捕鱼跟打猎的训练啊，他这个翻社采风考，这是清朝时代的一个文献哈，清朝那个时代的文献哈，那十龄以上哈，那个十岁的时候我们就开始在演练弓箭，啊，然后练得成熟之后哈，三四十步的距离我们就可以打得到猎物，哦，我们从这个文献来看，我们就知道说我们平埔族也是打猎的，啊，不是说就只有耕作而已，我们也会打猎哈。在我们那个平埔族的精神的寄托哈。叫做公蟹哈，那个公蟹是那个华语念起来叫公蟹，我们那个平埔族的音叫做，好、哦，公改，好、哦、叫做公改哈、哦。啊，目前那个甲仙呐、啊、阿里关、小林啊、哦、小林那个地方，我最近没有再回去啦，小弟也是那边的那个后裔了哈、哦，然后没有再回去看了。以前那边是那个有蛮大的一个文化的一个聚落在那边。啊，内门那个地方都还有平埔族的公蟹在哈、啊，那里面的那个主神哈、啊，族人的祖先阿力祖，阿力祖就是那个有的人说是阿力母啊，有的是说太祖，有的说老祖啊。我们是不拜那个支那的神像，支那就是中国啊，中国我们不拜那个中国来的神明啊。一开始我们都是拜那个，我们都是拜祖先的，没有在拜那些神明啊。最近就是因为有一些都是已经。跟那些外来的一些族群哦，那个学他们的文化，因为他们说我们是番呐、啊、哈，我们那个平埔族人是番，然后说久了之后，我们自己都不敢承认自己了，因为他叫污名化，他把我们污名化，然后让我们忘记我们自己是谁。然后你他们拜拜的时候，他们在拜支那祖先，那个拜支那神明的时候，拜门靠啦哈，啊，不是讲啊就拜迄、那个啊，就迄、那个有一挂神明对啊过咧蛇境啦哈，绕境的时候哈，啊，我们如果没有那个。跟着他们哈，然后把那些东西都拿出来拜哈，好像是我们好像是跟他们不一样啊，我们怕被人家说啊，所以后来就是牙香对白，牙香对白就是我们就是啊，他们有拜我们就跟着拜，啊，台湾人就是这么好相处哈，尤其是那平埔族的那个族民。然后我们那小林村那边哈，那个每年的九月十五号哈，我们会在那边做业绩。然后头戴圆仔那个银牙灰，银牙灰就是那个一个那个紫红色的那种小花哈，圆仔花哈。然后我们身穿那个纯白色的白衣啊，在昂姨的带领之下哈，昂姨就是我们的一个所谓的类似祭司啦哈，有的甚至说他是也在族里面的医生啦哈。以前没有医生的时候，都是去给昂姨看啊，昂姨就看怎么处理就怎么处理这样子。平埔族的文化哈，因为最近接近外来者了哈，所以逐渐被那个汉人的文化所侵略哈。然后更早之前有在推广那个本土教育哈，有委托民间的学者刘完月先生哈，在小林国小哈
筹设台湾第一座平埔族文物馆，啊，虽然只是在教室里面搭一座那个公械哈、啊、跟家务、啊、可是我们有很多的一些象征物品哈、啊，通通都有拿进去，好、啊，哦、啊，这是我们那个平埔族人那个在日本时代的一个相片哈、啊，这个是传承下来的相片，日本人那个日本时代的平埔族人就是这个样子哈、啊，这边看那个因为图面比较小，我稍微整理一下，不然页面太多啊。然后这是平埔族的妇女哦，我们可以看到平埔族的妇女哦，她这边胸前这边有放一个哦，这个叫灰狼哦，火龙啊哈、哦，那就是取暖用的，因为哈、哦、我们那个晚上啊要去人家别人家拜访那个哦，赶紧去抽到冷风哈、哦，那怕去吹到冷风了、啊、哈，所以怕受寒了、啊、哈，所以就弄一个火龙哈、哦，这不是烟袋哦，不是看他抽烟他就是烟袋，这是有象征意义的哦。有这一个火龙的了，表示他在那个部落里面呢、啊、是有他的地位在的啊，没有地位在不能随便佩戴这个火龙啊，可以去别人家 哦不行哦哈、哦，那个这个里面的材质啊，那个火龙是用那个竹子下去编的，用那个麻竹下去编的，麻竹然后皮做黑的做黑的黑的钓鱼呀哦，我那个台湾话叫钓鱼呀哈，啊下去编织啊，编织成一个火龙啊。然后这是我们那个平埔族哈，这是那个小林村的那个平埔族的那个服饰啊。然后这是高加树那的那个四湖哦，我们可以看到一个湖哈，然后上面有放很多的红布啦，有一些红线呐、啊，哦那些都是哈，这些都是我们的那个信仰，平埔族的信仰。这是小林村那平埔族的业绩哦，那时候有很多人啊，现在那些人都已经不见了。然后平埔族的习惯哈，他们不辨四时，他们没有四时的观念，没有春夏秋冬这个观念，因为台湾根本就是四季如春，没有什么春夏秋冬，只有下雨天跟没有下雨啊，只有白天黑夜啊。那四时啊，其实它差别不是很大。当初一开始是没有在分什么春夏秋冬，那是那个汉文化带进来的。以前我们是用刺桐花哈开一度哦，一次开，因为刺桐花它是每年开一次花，所以我们看。刺桐花开的时候就是表示说啊我们多了一岁、哦、这是我们小林村那当初我们那个留下来的照片、哦、那个都身穿白衣啦、哦、这是白衣就是表示我们对那个阿里族的一个崇敬、哦、然后这个是另外这一张、哦、我们看到这是一个牛车、哦、上面有载着那个一些那个比较年长者、哦、那平埔族业绩的时候用牛车去载运、哦、长老、哦、以示尊重 啊长老还没到会场、哦、不可以开始哦，不可以随便开始哦，那个长老还没到位的时候都不可以开始哈、哦，都要等那些长老都已经准备好了啊、哦，那已经到现场了，我、哦、才可以开始。再就是我们那个在当初在小林村那边哈、哦，那个小林国小那边放的一个家务啊，那这些都已经不见了，剩下还好我们都把当初有留下一些那个照片啊、哦，有留下来，我们是用传统工法哈、哦、留下来的，这是地公阿楚啊、哦，以前叫地公阿楚。这是我们的四湖啊，那我们可以看到很多、啊，像这个可能是那个像那个酒瓶啊，哈、哦，那个双，那个五加皮的酒瓶啊，那也可以啊，哈啊，小弟以前那个我那个外公那边啊是拜那个竹叶青的、啊、哈、啊，那个哎呀、啊，我曾经有问他啊，为什么我要拜这个东西啦、啊？我就说啊，没有没有什么 啊，就是都当成那个花瓶就对了哈、啊，其实不是的啦、啊，因为他不敢跟我讲说我们是番啊，我不敢跟我讲啊。那这个是羊头椅啊，哈，这是羊头椅啊，哈，羊头椅的用意哦，我们都是用都自己哦，用一些很自然的东西啊，去创造我们一些生活上的一些用具，像这个、哦、上面放着那个削番薯的那个叉枪啊，那个叉枪啊，这个椅子哦，这边有一个那个穿啊，哈，这个穿啊可以换，啊，这个榫啊，这个榫可以换啊，换起来的话，你如果用一个那个三个交叉的那个就可以编织绳子啊，这个也可以编绳子，也可以。削番薯啊，这目前这个状态是在削番薯用的啊，啊，这是平埔族的猎具，啊，这是猎具，这是，抓一些山羌啊，啊，那山猪啊在用的，然后平埔族哈、啊，他们祭拜祖先哈、啊、是用槟榔哈、啊，还有米，还有酒肉，啊，现在不一样，现在放什么旺旺仙贝了哈、啊，那些东西奇奇怪怪的东西，啊，还拿香，我们平埔族以前是不拿香的，刚刚我们看到哈、啊，这边还有一个拿香的哈、啊，啊，这边还插香啊，这不对啊。这已经失去传统了。其实平埔族也是不拿香的哈。好，然后这边哈，那个还有一个，这用那个粗竹，这是麻竹哦，下去
下去做的一个那个神座哈，这是象征太祖下凡的基座哈，所以我们没有任何的所谓的那个图像，所谓什么什么关公啊，什么三太子庙那些东西啊，这些是那些都是那个支那的神明啊。那台湾人会拜支那神明，我们是觉得是很奇怪的一件事情，因为啊，我们都他说我们都已经被同化了，其实没有了，其实是我们是被强迫的了哈。在这张照片，这个是昂姨哈，昂姨就是我们那个族人哈跟太祖沟通的桥梁哈啊，他也会看病，也会占卜啊，也那家里面如果兄弟不和，他也可以帮忙哈做仲裁啊，那个角色是蛮多的了哈。他社会他在那个部落里面的社会地位是蛮高的哈。在这个一个哈，这个那个就是那个我们平埔族的那标旗与天梯哈。这个跟道教的那个董教授有，董教授介绍那个道教的那个标旗是很类似的哈，我们都是一根竹子哈，然后那个牛头牛尾哈，然后我们这边比较特殊是这边有做很多的那个梯子哈，天梯啦哈，让他们下凡来哈，我们都会有用想象力说哦，他们蛮爱行的，不一样的溜来哈，啊，直接到底唔知下落无哈，然后这个当然这个是目前是。这个是流于形式化了哈，我们当初是这样的。然后道教的部分，这边下面是还有分40的神明哦，把那个神明的神像放在上面啊，这个是我们跟道教最不同的地方。再我简单介绍一下马卡道祖哈，他是那个他是凤山八社，目前是在凤山八社那个地方，在那个台湾的南部哈，高雄跟屏东那个平原一带哈。以前被分类成那个希拉雅的支族啊，其实他们也是希拉雅支族，可是他们是贵族分支出去的哈。那跟大满族的关系比较不一样，因为大满族是那个以前比较，因为更早之前哈，他们是贵族社会，贵族社会的话，那个比较会去惹是生非的一些孩子哈，他们不希望那些孩子哦，把那个战士啊，把那些祸事哦带到村子里面来，所以只要在外面，在别人的村庄惹事情哦，都会被那个希拉雅族跟大满族的，跟那个马卡道族的那个长老赶出去。啊，赶出去之后，他们就也不敢到山上去啊，因为山上的话，有原住民在那边也是，更早之前的是蛮敌对的哈。然后他们就居住在半山腰啊，那个大满族是都居住在半山腰的地方。啊，马卡道族是贵族分出去的，因为那个从希拉雅那边再分出去的。那个从地名哈，我们可以找到那个马卡道族的分布的痕迹哈。那高雄的那个旧名哈，叫做达告是那个竹林的意思哈，定拿。啊，为什么叫竹林？因为哈，我们更早之前哈，那个一个村子跟一个村子中那个之间呢，怕说有一些纠纷啊，所以我们就会在那个村子的外围啊种上那个刺竹，啊，就怕那个别人啊就。或者一些宵小，或者是更有一些类似说那个从中国那边过来的一些那个罗汉卡哈，罗汉卡就是小偷了哈啊，乞丐那些人啊，怕说啊也侵入到我们那个村子里面来，所以我们会种一些竹林哈，种电缆哈啊，把那个村子给围起来啊，这是他当初那个高雄的那个意思哈。那我们马卡道的衣服哈，也是用很自然的一些东西啦，琼麻啊、鹿皮，那么鹿皮现在是很贵啦，以前台湾是四处都有鹿啦，然后十五草的茎啊，做那个上衣啊，佩戴琉璃，还有琉璃是那个台湾啊，跟那个鹿凯族那边的象征，在南部那边啊，很多都有用琉璃哈。然后他们在那个举行祭典的时候，也会佩戴花环啊。刚刚有看到我们那个小林村那边有佩戴花环，然后他们也是有在佩戴花环。然后马卡道人的花环是用海蒲龙还有那个万寿菊为主啊，有时候啊会在那个花环上面插几根羽毛。在这是大满族啊，这个刚刚有介绍过啊。那希腊雅族啊，里面有三个最大的支族啊，一个是本族啊，一个是大满族，一个是马卡道啊。啊，在那个我们在那个四湖的那个守护神都是那个阿力族啦啊，其实都是阿力族啦啊。那大满族称阿力族为太祖，马卡道族称为老祖，啊，然后祭祀的仪式跟那个日期都不太一样哈。然后大满族目前哈在关山那边，啊，分布在尼龙哈、啊月眉、电光、丰泉哈这几个地方，啊，
是从中国哈，那中国那个清朝的时代哈，跟日本的时代哈，辗转过来那个西部到花莲、台东这个地方落脚啊，甚至到光复初期也有部分从恒春过来啊，这是那个大满族啊，他们是平埔族，本身就被平埔族所赶出去的哈，因为他们喜欢惹是生非，而且当然是这样讲是不太对啊，因为我本身也是妈妈也是这个族群的，这样讲可能回去等一下会被妈妈骂哈。然后关山哈，那李龙垦丁啊，目前还有一个希腊的那个大满之主在这个地方啊，他们拜这个虎啊，是放在那个大厅的右侧地上，好，啊有的是放在神龛的那个旁边，啊现在都放在神龛旁边了哈，以前都是放在那个大厅的那个地上而已，叫做白卡虎的哈，白卡虎的，啊然后那个赤虎是传女不传男哈，他会传给那个媳妇，可是他不会传给女儿。那是跟我们那个平埔族的母系社会有很大的关系，啊，然后四虎里面放的叫做相水啊，那相水固定时间啊都要更换那个里面的相水，什么叫固定时间呢？固定啊，隔壁如果有事情啊，或者是啊固定有人生病了，家里面有人生病或者是不顺啊，觉得说啊不是很平安的时候，我们就会去换这个相水啊，普通时候我们不会去换，啊觉得说啊今天做事情啊做得 KK 啊做得不是很顺啊，那我们就去换这个相水。然后大满族哈，那四虎的那个手腕上都要绑上红丝线，因为生活上不方便，这个红丝线有很多禁忌啊，那不能够那个晒衣服的时候不能够穿过那个三脚架哈，然后有一些那个不干净的地方哈，都要绕道啊，所以变成是我们如果那个不方便的时候，就会把那个红丝线啊放在刚刚我们看到那个高加苏那那个四虎上面，把那个绑在那个虎的上面啊，直接绑在那个虎的上面。然后那红丝线呢，在那个每年的那个除夕夜啊，会去更换啊，那是最近的啦，更早之前是没有所谓的除夕夜这种东西的。然后它的禁忌很多啊，那个四虎的禁忌有很多啊，那个四虎的时候，那身体不好的时候要先去处理好啊，然后不可以骂人，你不可以跟人家吵架，吵完再去拜这个虎啊，也不可以乱吐口水啊，那个仪式都不行，在大厅的时候不能乱吐口水再去拜拜，这样子都是对那个祖先都很不敬的一个行为啊，所以如果要拜这个虎之前啊，都要非常的恭敬啊，最好是都要稍微整理过啊。然后那个虎啊，如果那个家里面啊，如果那个如果想要把它不拜的了哈，有时候是因为媳妇跟那个婆婆哈吵架哦，他们不想要他那个媳妇不想要传他的东西啊，他想说啊那个虎我不要，我自己再准备一个啊。那个原先那个虎怎么办？他就会跟着哈，会把那个四虎哈请回那个公谢的地方啊，然后或者是说哈，那个婆婆过世的时候就把他放进棺材，让他带走，他自己再准备一个啊。这有这些禁忌啊。在希腊雅族啊，希腊雅族是那个目前是我们那个其实是平埔族最多的族群啊，然后目前的那个体制内的政府，那个中华民国流亡政权，目前还不承认他了哈，因为他不承认他的原因是因为他人太多了哈，啊这么多的人，如果再去分那个只有一点点的那个原住民经费哈，那会造成目前现有的原住民啊的经费会短少啊，有很多的权谋在，因为他最近有去申请那个证明，啊要去证明说他是原住民啊，可是就是他把他推荐，高等法院把他推荐，推荐原因他也不写哈。都没有写啊，我们是这么的跟他推估了啊。那目前他们希腊雅族啊，有一个他们的那个文化协会的理事长万淑娟小姐，但蛮用心的，现在都有在恢复他们的语言，他们语言已经消失接近250年了。那最近的话，他们有出版四本的那个会册哈，啊有一把一些语言啊，那个一步一步的一那个一个一个的都在找回来，目前正在恢复中啊，我们是乐观其成。另外再介绍一个卡贝斯族哈，卡贝斯族就是那个也是希腊雅的分支。我特地介绍这个卡贝斯族，我是在介绍说平埔族的一个所谓的集体共同经营的一个观念哈。他们这个卡贝斯族，他是比较台湾话叫做卡比属啊，卡比属的人哈，卡比要跟人交涉哈，卡比要去做生意啊，卡比属的人哈，都是集合起来，去做生产的工作，就是啊你要做一些组装啊，或者是做一些固定的一些工作啊，这是显示说我们那时候
那个在平埔族那时候汉人还没过来的时候，我们就有这个观念啊，所谓的那个一个社会形态的一个观念。好，啊，因为凯贝斯族的人啊，他们比较不擅长于留下他们的一些文献啊，所以，只知道有这个族群啊，可是没有办法说有可以有一些很精确的一些文那一些文物啊，可以证明他们的一些当初的一些那个运用的一些状况。那凯贝斯文化哈，那因为不习惯那个熟识创造哈，然后那个想象的一些啦，那些有办法去那个凭空创造的一些东西，而且文字啊那些东西，或者是计算啊那些，他们不是很擅长，所以他们就是那个把那个希腊雅族哈，那个平埔族的部分，他们会把一些比较聪明的孩子哈，会把它收集成那个一个群体，然后那个比较不太会去交涉的哈，就另外再找。就把它组成一个凯贝斯族啊，让他们去做一些生产的动作。然后这边哈，那个这边有稍微注意一下哈，这刚刚有讲哈。然后我这边再介绍一个那个我们那个平埔族哈，希腊雅族啊，他们当初那个有一个优生学啊哈。我们那个平埔族人啊，他们更早之前啊，他们会把那个小孩子啊，那个刚出生的婴儿啊，然后放在竹篮子里面哈。然后放在溪水里面测试，说这个小孩子他的活力怎么样？因为更早之前啊，没有所谓近亲通婚这种观念，有时候会产生一些比较怎么讲比较不好的一些孩子出来哈。那么他们就要用这个溪水去测试哦，然后测试哦，这个孩子他有活力的话，他会挣扎哦，他会挣扎，这个孩子起头好了哈，就是有办法养啊。如果没有，他本身就没有什么活力嘞，哦，没有什么活力那个。就把它放水流哈，就不需要再养这个孩子，不然的话会造成那个那个长大之后如果有一些状况的话也不好哈，如果他有一些残缺的话也不好。那所谓的那个在台语哈，有在形容一个游泳的仰视哈，蜥蜴那天我在上一次的那个讲课有介绍到，其实我们台湾的很多人都形容那个仰视叫做蜥蜴那天啊，就是这个意思哈。那个就是我们那个平埔族的文化啊，把那个孩子放在那个篮子里面哈，让他用溪水在测试他啊，这个是那个这边跟大家做一下那个简单的介绍。在这个是在分布在嘉义啦哈，还有彰化云林那到南投那一带的红安雅族啊，那个他的本族是包括罗雅族跟阿里昆族，这也是那个平埔族啊。啊，目前在嘉义市的社内里哈。在那个土地公庙的旁边哈，有一个叫做番王爷啊，叫番王爷啊，他们在农历的2月29哈，那个会举行那个祭典啊，这是那个红安雅族的那个番王爷哈。再介绍巴布拉族哈，巴布拉族他是那个在接近那个我们台湾中部的一个原住民啊，那时候更早之前有一个叫大肚王国。大肚王国的那个组成哦，最大的组成的人就是一些族群哦，就是巴布拉族的族群哦，他们就当初有一个叫做大肚王国啊，然后他们分布在那个台中的大甲、沙鹿、梧栖哦、清水那一带，那是更早之前的分布啦哈。当然，现在在那边已经找不到这些人了，因为都已经被赶走了，好的地方通通被人家赶走了啊，通通被人家赶走了。好，然后这边哈有一个叫做大甲溪社抗清事件啊，就是造成那个巴布拉族啊，在那个大肚王国啊被人家消灭的一些状况。那大甲溪社抗清事件啊，这边简单跟大家做一下介绍啊。当初是那个巴布拉族，还有那个格哈乌族，还有那个猫乌素族，还有道卡斯族啊，这几个本土的族群啊，那共同去反抗一个叫巴仔族的那个平埔，但也是平埔族，可是他被那个。当初是那个清帝国哈所煽动，哦，叫人煽动起的对哈，然后他们那个清朝啊，那清帝国那边提供武器给那个巴仔族，让他们去打那个大都王国的一些组成的一些平埔族群，啊，让他们去打，那这是我们那个这边所写的一个大甲溪社抗清事件啊，那是那个目前是，是那个我们的历史上是最大的一个平埔族的民变哈。然后，因为这个民变，巴布拉族啊被屠杀殆尽，啊，有一小部分的人啊，
就跑到就跟着那个格哈巫族哈，就跑到那个目前的那个爱兰地区那个地方哈。在目前虽然他那个当那个我们那个大都王国已经不见了哈，那可是他们有留下一些当初在日本时代哈，这是日本时代的时候去收录的一些数词啊，一些语言，他们的语言还存在啊，他们语言还存在啊。不过我这边可以简单有介绍哈，很多的用词都是跟我们那个排湾族哈的用语是一样的，像这个那个 masa 哈 ，masa 是眼睛啊，啊那个伊娜是妈妈嘛哈，啊父亲叫达达，啊祖父叫做阿刀。这是应该是那个排湾族那边也是用这个这样子的话再形容我们自己的家人哈。再简单介绍一下格哈巫族哈，我把这个介绍我们等一下先休息一下哈。格哈巫族是平埔族哈，当初在日本时代的时候，特别从那个平埔族里面挑选出来的精英哈，他们就是因为日本时代哈，那时候日本接收台湾的时候，那足足跟我们台湾人打了20年啊。打的最严重就是最大的抵抗就是我们那个目前的原住民哈，就是那个住在高山上这些原住民啊，他们比较凶了哈，算是他们天生就是比较哦，他们的那个体格就比较好，那体能也比较好，所以日本人打不过他们哈，就从那平埔族这边哈，然后挑选那个哦比较会作战的精英啊，这是平埔族的精英哈，那这是他们当初哦是。那个在那个叫做普阿里啦，普阿里的地方叫做目前的译音叫做普里啦。其实目前的普里跟当初他们日本时代的普里是不一样的位置哈。那个目前的普里是在那个南投那个地方啊，当初的普里是以丰原为中，这是日本时代的文献啊，日本时代的文献啊，他们写出来是在丰原为中心啦哈。然后目前哈，他们分布是在牛眠山、守城份还有大南、蜈蚣仑那个。目前是在这个地方了哈，然后从这里我们就可以看得出来哈，那个普里这个名词哦，已经跟着那个格哈巫族哈，还有一些平埔族群哈，已经搬到那个目前的普里了哈。以前的普里是在丰原那个附近哈，这个就是我们这可以证明说我们那个平埔族啊，已经就是直接面对外来的一些侵略者的一些侵略的一些证据哈。那我们休息10分钟好了，好。今日，今日，请坐，休困10分钟。